压电流，怎么回事？强大的放电类水族怪兽，特别是联手放电，甚至能将强大战神瞬间电晕。老天，差点就栽在这儿了。我得小心点，离水面远些。怎么回事？好强的怪兽，就连我的 SS 级飞刀也只能勉强擦破了它表层的皮肉。这不是银电蟒的声音，湖面下还有怪兽。这强大的吞噬漩涡是那头怪兽的杰作。陆上怪兽种类超万种，但也只是水族怪兽种类的零头。至今人类所知的水族里，从没听说过叫声如婴儿啼哭、吞噬力如此惊人的怪兽。就算是李耀，也不可能轻易从他手里脱身。继续前进，我倒要看看这湖泊到底有多怪异。罗峰，你躲吧，躲得过初一，躲不过15。有座湖心岛，这岛上的雾比湖面上还要浓，真是座彻头彻尾的雾岛。这岛屿怎么这么安静？不对劲，我从没觉得那么心悸过。湖泊被强大的水族怪兽占据，而湖心岛却感应不到一头怪兽。这湖泊诡异，岛屿也诡异。李耀如果知道我的位置，一定会不顾一切地赶过来。他虽然强大，但是无法飞行，只能渡过湖泊。而这湖泊里到处都是强大的水族怪兽，要想活着过来，难度也极大。李耀，你也该来了。罗峰的坐标。要，罗峰的坐标你收到了吧？你确定是他？你是怎么得到坐标的？那罗峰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又开启了通讯手表。我担心这是他的陷阱，想引你过去。陷阱？我有黑神套装傍身，只有超越战神才能伤我。罗峰，哼，他能有什么手段？挂了。还有120公里，罗峰，希望你在那儿。
这罗峰还真会躲，竟特地选了一个满是雾气的湖泊岛屿。好可怕的力量！单单这一抽，绝对有领主级实力。这湖泊中竟然有这么强大的水族怪兽！幸好我这黑神套装是完全阻电的。那是什么？不好！李瑶还没过来，是死在湖里了吗？他有黑神套装，估计很难被杀死。可如果被水族怪兽困在湖底，被活活憋死，也大有可能。心悸的感觉淡了不少。我现在的实力，算上精神念力，已经接近高等战神，足以应对大部分危机。去岛屿深处看看。怎么回事？这头领主级水兽居然突然退走了，没有继续追击。他是在害怕什么？难道这座岛上有什么东西让他不敢靠近？幸亏黑神套装能随意变换形态助我逃脱，否则10条命都不够死的。贝妮娜，给我重新确认罗峰的位置。暂时在这里休整一会儿。哥，你在南澳大陆怎么样？放心，我现在很安全。安全就好。我在网上查南澳大陆的资料，没想到那里的怪兽竟然那么危险。哥，你一定要小心。放心，那些怪兽，割杀它们就跟砍瓜切菜一样，你们就别担心了。倒是你，最近跟小南处的怎么样？还成，就是没法见面。哥，你知道的，其实小南比我的压力更大。别急，阿华，今年年底前我就能带一份生命之水回去，到时候你就能站起来了。我能站起来了？可是哥，你不是说生命之水很难弄到？阿华，你放心。这事儿尽管交给我，我一定会让你站起来的。到时候，你就和小南一起手牵手走到他父母面前。谢谢哥。奇怪。我都深入岛屿2、3里地了，依旧没有怪兽的痕迹。而且南澳大陆正值冬末，可岛屿的树木花草却如春夏时那般茂盛。
兽，居然是植物系怪兽。这么硬，2把不够，那就尝尝6把。哼！食人花，全世界的植物型怪兽只有食人花1种，而且全部在南亚美利加，这里怎么会有怪石？柳树长得可真壮观呢！1、2、3，一共9棵柳树。这最细的一棵直径大概有1米，那最粗的看起来至少也有3米。什么玩意儿？这些柳枝每一根的韧度，恐怕都能抵挡高等战将级武者的怒劈了。啊！不好！那淡金色柳枝比这些普通柳枝坚硬数倍，我割断一根就那么艰难。一旦被包裹住，被围剿了。真够狼狈的，我算是知道这雾岛为什么没有飞禽走兽类怪兽生存了。这儿简直是植物系怪兽的地盘，这个消息应该会让全世界都震惊吧。通讯手表在战斗中受损了，只能标记大概位置。可恶！啊？难道说
下午3点了，再去上面看看。我得搞清楚那几棵柳树究竟是怎么回事。不能按原路返回，得远离柳树的攻击范围。人生是理由。是我，维妮娜。哟，你怎么才打来？有没有受伤？还有罗峰这小子。别急，我想到个办法，不仅能尽快找到罗峰，还能挖一笔横财。有什么横财能和找罗峰相提并论？我现在在一座雾岛上，仅凭我一人，短短片刻就发现了超过12个草木之灵。草木之灵？什么？超过了12个？这座雾岛非常奇特，没有任何怪兽，但草木之灵的数量十分可观。光是柳树类草木之灵，我就发现了9颗。在战神中流传的十分名贵的千年柳木心，就是柳树类草木之灵的核心。原来这些被称为超级柳树的草木之灵，已经拥有了自我意识。树龄达到1000年的超级柳树，都能长到直径1米左右，其千年柳木心对身体素质的提升更甚于龙血。那棵直径3米的，我估计，我眼前这棵直径超过3米的，应该是万年柳树。以万年柳木心的奇效，我很可能突破，成为超越战神的存在。天哪！8颗千年柳木心，1颗万年柳木心，如果能全部拿下，那我们的地位必将撼动整个战神体系。可惜我不是这棵柳树王的对手，需要外援。你的意思是，通知家族那边？我猜雾岛上肯定还有其他草木之灵，甚至有比万年柳树更强的草木之灵存在。光靠我们吃不下，不如以一部分草木之灵作为交换，动用家族的力量，展开对罗峰的搜索。原来如此。最好是通知那些拥有黑神套装的强者或强大的精神念师，到时候我看罗峰还能往哪里逃。这里是地底深处的岩层，暂时还安全。我得赶紧通知极限武馆。不对，极限武馆总部在红宁基地市，比波莱纳斯总部更靠近南澳。我现在通知的话，极限武馆的人肯定会先到。如果极限武馆先到，李瑶肯定不得不离开，那我就没机会在这雾岛跟他做个了结了。以李瑶的阴险作风，以后就很难有机会跟他正面对决了。相反，爸妈阿华他们就有被报复的可能。我要等2小时，2小时后再通知，让极限武馆的人比波莱纳斯后到，届时双方争锋，我才有机会永久解除李瑶这个后患。他们来了。阿特兰，我的孩子，这次要请你出马了。
伯父，得知你发送来的消息，我第一时间就将我的2位好友一起带来。我旁边这位，就是在全世界名气都极大的血影一番。至于这位，也是我的好友，巨凶凯塔。麻烦2位了，卡特兰，还需要其他人吗？族内不必，其他人去是送死，连秃鹫里奥在那雾岛上都没有实力弄到草木之灵，这一趟的危险程度可想而知。家族内供养的战神，以及族内本身的战神，都不够资格。伯父，事不宜迟。我得到你消息到现在带人过来，已经过了12分钟，我马上就出发前往南澳大陆。我在这里等你的好消息。族长，卡特兰只是带他的2个兄弟一起去，那么这样一来，他们在雾岛当中获得多少草木之灵，我们族内根本就不知道。是啊，到时候卡特兰恐怕会自己吞没很多，只是将部分给族内而已。贪墨，卡特兰是我波莱纳斯家族最优秀的孩子，他的实力越强，就是我波莱纳斯家族越强。他如果想要当族长，3年前他就能当族长了。幻魔卡特兰，他是极限武馆和雷电武馆竞相拉拢的绝对强者。我们波莱纳斯家族能在 HR 联盟内享有如此地位，很大程度上都是靠他。记住，对卡特兰不要有防备之心，伤害一个强者的尊严，将会带来可怕的灾难。这次馆主竟然将你也派过来，看来是很重视这岛屿。哼，你说这罗峰运气真是好得过分，不久前刚赢下龙血奖励，这么快又抽中大奖了。按照极限武馆内部分配规则，发现无主重宝并传回消息，已经确认，发现者可得到10%的份额。对罗峰来说，至少1颗千年柳木心是没跑了。我们俩负责开采和应对可能发生的战斗，可以获得30%的份额。如果你能独自应对，我并不介意把我的份额送给你。你不要？我不在乎。若非必要，我不会出手。而我一旦出手，那这30%的份额，你我就要平分了。若真需要你出手，那局面一定很糟糕了。波莱纳斯家族的人到了。必须将精神念力控制到最小幅度，被他们感应到就糟了。卡特兰，前面就是9颗柳树类草木之灵。草木之灵攻击力一般不强，里奥，你怎么会对付不了他？看样子，这个人的实力最强。对付？那柳树王可是直径达到3米，
当年孕育着千年柳木心的柳树类草木之灵，直径也才1米。这柳树王可比那棵厉害多了，特别是它的一根根淡金色柳枝条，每一根都非常坚韧，一旦被重重捆缚住，就是我也必死无疑。他也是精神验尸。对付柳树王，就他们4个。那9棵柳树最核心的一棵，也是最粗的一棵柳树王是最厉害的，而且它的淡金色柳枝条是足以覆盖周围其他柳树的，所以我想要攻击其他柳树也是没有办法。很强。而且每一根柳条都有200-300米长，足以渗透地底保护根系。要弄死它的根部，比砍断它主干还要难。你准备怎么办？柳树王交给我，你们3人从外围进攻旁边的其他柳树。记住，你们保住自己安全最重要。等到柳树王被我完全牵制住时，你们再全力砍掉其他柳树。好强大的精神念力，居然能够控制14把飞剑。开始。4个人，竟然3个人拥有黑神套装。当初我费尽力气才斩断一根柳条，他居然……他手持匕首的威力确实很强，但用精神念力控制的匕首却弱了很多。莫非他的精神念力并不比我高多少？好可怕的传子力，精神念力还能这么用？我已经暂时压制住柳树王，全力攻击其他柳树。是。千年柳木心，机会稍纵即逝，我必须出手了。回来！精神念师。得手了。要。
是谁？你的仇家，一个战神级的敌人也在岛上，而且还是精神念师。你之前为什么没说？千年有木心，卡特兰实力很强，我还是到地底深一点比较好。差不多地底3000米了。哟，这人是谁？你的仇家，一个战神级的敌人也在岛上，而且还是精神念师。之前为什么没说？是罗峰。我以为他已经死在湖底怪兽手上了，所以就……罗峰，精英训练营的那个罗峰。是的，卡特兰，你也是精神念师，我们现在去追，应该还能抓住他。不对，罗峰这名字我有印象。他是极限武馆的人。对呀，怎么了？你是说他敢露面强抢草木之灵，说明他肯定也叫帮手了。极限武馆的人很快会到，别管那小子，抓紧时间采集草木之灵才是正事儿。要在极限武馆赶来前撤离。地底深处竟然还有一条暗河，而且水流汹涌，很不寻常。这里气味不太难闻，沿岸也没有动物残骸，再加上水流汹涌，似乎暗河里没有水族怪兽，只是不知道暗河通往哪里。先不管了，现在千年柳木心更重要。我小心一点，就算有怪兽，也别惊动他们。千年柳木心，按照规定，我应该立即上报极限武馆，但是李瑶他们很可能追上来。那个黑袍男更是战神级精神念师，如果被他发现这里，不仅千年柳木心会被夺走，我自己更是必死无疑。也许现在服下他变强，才是最佳选择。或许他能助我成为战神巅峰，超越战神的存在。你好，你好，我是精英训练营罗峰。有什么事吗？我想问问，千年柳木心该怎么使用？请稍等。千年柳木心表层晶体外壳坚韧无比，内层液体才是精髓。使用方法就是刺破外壳，口服精髓。服用过程中会非常舒服。根据跃升实力多少，这蜕变过程时间长短不一。好，谢谢。还有事情吗？啊，没有了，谢谢先生。先生，太好了！现在我的实力跟拥有黑神套装的李耀相比，还差上一丝。自从当年天价悬赏之后，我从来不敢有一丝松懈。但使用千年柳木心之后，屠救毒仙，以后不是我担心害怕你们，而是你们害怕我了。来吧！好舒爽，感觉全身筋骨皮肉都在颤动。我能感觉到身体素质在提升。精神念力也跟着身体素质承受极限在疯狂提升。
体素质和精神念力仍在暴涨。暗金色圆球，碎。这次蜕变只用了半个小时。半个小时前，卡特兰等人还比我强，可是现在，我随意一拳都赶上过去全力爆发。现在我的身体素质最起码是中等战神。那一夜的觉醒，我成为了精神念师。这一次，我100%确定你是战神巅峰的精神念师。之前我一直担心。暗金色圆球会支持我到什么时候？很多精神念师支持到高等战将或者初等战神时就停止提升，耗光潜伏的能量。而现在，我拥有了无尽的识海，我的精神念力仿佛银河，无穷无尽，强大，无比强大的感觉。下一步就是去看看里奥、卡特兰，顺便也跟里奥了解一下承认主任。半个小时，他们4人还没将9棵柳树全部干掉，那么大致能估算出他们的实力。卡特兰的6根标枪实比匕首，卡在柳树王躯干内了，又被柳枝条卷住，很难抽出来。快，抓紧时间！砍掉这柳树王后，我们还要去夺其他草木之灵。主带受创，实力大减，快！柳树王的攻击在逐渐变缓，看上去快不行了。断了，全部断了！进攻躯干，爬开！开塔！
帮忙！耗费了数10倍精力，终于成功了！快，找到万年柳木星！幸好能看到他们砍伐柳树王的一幕。既然极限武馆的人马还没到，那我就试试。快点找！有人！罗峰。 好久不见，罗峰，你如果躲在地底，以你精神念师的能力，我也抓不到你。不过你竟敢来到地面上，真是愚蠢。难道你使用了千年柳木星，一下子成为高等战神巅峰精神念师？不可能，精神念师本来就非常少见，能一次性就提升到高等战神巅峰，整个地球屈指可数。谢谢你们帮忙砍掉柳树王，让我省掉很多事情。杀！罗峰！就再次画上句点吧。虽然无法刺穿你的黑神套装，但现在我6柄飞刀的冲击力超过300万公斤。 足够将你5脏6腑震碎，好强大的精神力！难道他已经是高等战神巅峰的精神念师？怎么可能？万年柳木仙，万年柳木仙，我的2次攻势都能被化解。 黑神套装果然厉害，
天军，还有着惊人的穿透力。再这样下去，那真好借飞刀的力量拉开距离。我每柄飞刀蕴含的冲击力都超过50万公斤，6柄合力更能超过300万公斤，而李耀竟然依旧在飞轮，丝毫不减速。要不是依靠黑神套中极强的韧性，再通过皮膜传递分散冲击力的功能，我可能早就死了。又想故技重施，借助冲击力直线奔跑吗？这一次无法得逞了。走好。真是个老狐狸。如果有一张高材质的网就好了，就算杀不了他，也能把他捆住。只好请他出马了。刻意压低了声响，我都感应不到了。那边，原来是他们挖掘草木之灵的声响。走。看来也并非一无所获。对于有黑神套装的战神，我就像对着一个缩头乌龟无从下手。可毕竟这里有一个没有黑神套装的。他被追了。你好，我们又见面了。罗峰，我原本是去追里奥的，那家伙太狡猾，让我给追丢了。阴差阳错发现了你。哎，你不逃吗？罗峰，我的实力不如你，我认输。我愿意将我得到的草木之灵都给你。哼，很好。我知道你背包里有2个草木之灵，交出来。那我就先走了，以后到欧罗巴的时候有事可以找我。下次在虚拟空间战神宫，我请你喝一杯。还挺热情。这里呀，藏得真谨慎，不发出一点声音，精神念力也找不到他。来了，那就说，啊，他一来，局势就不一样了。我们走。火焰绕身，凌空飞行，能同时拥有掌控自然元素和飞行能力的，只有超越战神的存在。二长老，你们发现的万年柳木心，就是被他拿走的。是的，长老，不只是万年柳木心，他还抢走了其他3个千年柳木心。小子，把柳木心乖乖交出来。草木之灵不是任何一个组织的私宠，您觉得？我给过你机会了。
的力量。超越战神级别的权力，结束了。和一般战神不在一个量级。八二长老有火焰能力加持，这一下他死定了。不对劲。逃得倒挺快。我在力量上无法与他抗衡，但在战神巅峰的精神念力辅助下，我的速度已比李瑶快上不少。或许可以一搏。竟然打得有来有回。精神念力可以让他在空中的速度略快，但这种优势改变不了什么。瑶的柳木心在这里。现在交出来，已经晚了。没想交出来，只是给你看看。我看你能逃到几时？八二长老怎么追不上罗峰？超越战神级在地面奔跑速度极快，但在空中无法借力，导致强大的双腿爆发力无法发挥，所以飞行速度要比在地面上慢得多。是极限武馆的战绩，是他。
见过2位巡查使。罗峰，我们也算打过几次照面了。1年前你刚完成准武者考核的时候，我有和乌通提起你，当时我已注意到你拥有的精神力，而现在你的进步之快，再一次让我感到惊讶。朱巡查使，法尔长老，你刚才气势汹汹地追赶我们极限武馆的成员，他可是有得罪你的地方？都是这小子，抢走了本属于我们 HR 联盟的草木之灵。雾岛上的草木之灵归属权在你们，何以见得？朱熹，你可不要拉偏架。雾岛是我们先发现的，最早发现雾岛的人是我。法尔长老，你可以让卡特兰、里奥他们来对峙。如果是按谁先发现谁有开采权的规矩来，那就请容许我逐个对相关人员进行问询。你在一旁监督，开采权根据问询结果而定。你看怎么样？这雾岛是没有主人的，凭什么给你极限武馆？有本事大家去公平争夺，谁夺到的草木之灵就归谁。最后还是比谁拳头硬嘛。好，我答应你，你我都不许参与，只让其他人争夺。你觉得够公平了吗？罗峰，你也待在这里。巡查使，他们有4名高等战神啊！好，一言为定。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快去搜寻其他的草木之灵。看你的了。到目前为止，草木之灵的归属情况如何？已发现的柳树类草木之灵中，有9个千年柳木心，1个万年柳木心，其中6个千年柳木心被他们夺得。我自己早先服用1个千年柳木心，夺得2个千年柳木心以及1个万年柳木心。这万年柳木心绝对不一般，可能比10个千年柳木心还重要。巡查使，依照 HR 联盟那边的意思，草木之灵还有很多，仅靠另1位巡查使和4名高等战神竞争，恐怕……他有足以匹敌4人的能力。他有足以匹敌4人的能力。成为超越战神的存在后，每个人因为修炼不同，都有不同的能力。像法尔的能力是火焰，而冰山则拥有一种特殊的能力——探测。我之前用精神念力进行探测，要辨别一定距离外的草木之灵依然困难。不知那位巡查使的探测能力有什么特殊之处？与精神念力感应万物的能力不同，冰山的探测能力能更直接地感应到能量体的存在。在他面前，遍布岛屿的浓雾形同虚设。有人在急速靠近，在上面。
法尔长老，我们手中的草木之灵被抢了，对方速度太快，实力太强，应该是超越战神的存在。我们4个人毫无还手之力。超越战神，他们几个巡查使我都见过，但不包括刚刚那位。难道他是3大亲卫之一？正是，他的代号是冰山。亲卫，不是巡查使。哼，馆主麾下3大亲卫，在馆主的培养下，都是超越战神的存在，实力极强。否则，这世界上各大强国和组织怎么会怕馆主？一人培养出3名超越战神的存在。巡查使，这是一点小手段，不想让法尔听到我们谈话。罗峰，馆主对你的评价也很高，称你是全世界都数1数2的精神念师天才。你这次服用了一个千年柳木心，精神念力达到什么境界了？巡查使，我的精神念力现在是高等战神巅峰级别。大涅槃时期，馆主和雷神都是仅仅数年就成为超越战神的存在，2、3年达到高等战神巅峰的，我也见过几个。可19岁的高等战神巅峰的精神念师，我还是第一次见到。你年纪轻轻就有如此实力，这次又立下大功，我回去上报馆主，馆主一定重赏你。巡查使，我不知道馆主能不能奖励一套黑神套装。黑神套装，你这小子还真不谦虚啊！我通过之前的实战领教过黑神套装的厉害，所以想问问。我还做不了主，回头看馆主怎么说吧。快走！肉眼可见的部分就有500-600米长，这根长藤到底……这长藤……那么快就修复了，那究竟是什么？我们走，上战机。巡查使，我们不去帮忙吗？冰山毕竟是馆主的亲卫，实力比我还略强些，我们估计帮不了忙。这长藤虽然难缠，但冰山的速度你也看到了，如果他想脱身，完全不是问题。调出冰山的战斗场景。不如此，幸好冰山还能应付。不好！什么？长藤的速度和数量都突然增加了，麻烦大了。按照电脑系统数据，这6根长藤长度均在1600米以上，瞬间伸展、收缩、移动的速度超过1000米每秒。
坚韧程度跟一般王级怪兽相当，且恢复力惊人。拖延时间越长，对冰山越不利。来不及了吗？好。回总部。啊！那到底是什么？太可怕了，连超越战神都抵不过他。刚才若不是法尔长老，我们4个根本逃不掉。谢法尔长老。现在把挖出的草木之灵给我。啊！交出草木之灵。你有什么意见吗？按规定，团队挖掘的草木之灵交由集体分配，拿出来吧。6个千年柳木心，2颗灵草。放心，到时候我会按功劳大小分配这些草木之灵的。你们现在是回欧罗巴，还是留下来等其他长老看我们收服那长藤？我们愿意留下来。冰山，怎么样了？放心，死不了。只是用了元能禁招，对身体伤害太大，得回去休息一段时间了。元能禁招，这元能禁招就是你刚才逃脱时用的招数。这一招关键时刻还真能保命。哎，冰山，能不能教我？这一招是我用近5年积累的财富作为代价，请教馆主根据我经营元能的特性创出的保命绝招。你的元能特性跟我不一样，根本学不来。哎，也是，我刚刚耗费了不少财富兑换这架乾坤级智能战机，短期内是没法向馆主请教了。智能战机，这战机不需要驾驶员就能按人的意愿行动。对。而且这战机通体的材料比 SS 级兵器还要坚硬，可以抵挡王级怪兽的攻击。不过刚才那头腕是缠绕类攻击，我的战机才不起作用。光战机的材料就比 SS 级兵器坚韧，那造价完全是天价了。罗峰，你这次凭误导的贡献，分得的额度说不定能买下最高等级的洪荒级智能战机。洪荒级？是馆主那架吗？我记得那架战机配备了机载激光炮的，价值更是不菲。这样的额度换成财富的话，简直难以想象。这次南澳大陆之行，罗峰你算是收获颇丰。凭你现在的实力，精英训练营已经不适合你了。这次和我回去，馆主会对你有新的安排。那不就意味着我要毕业了？哼！精英训练营史上入营时间最短、成就最大的毕业生，你应该高兴才对。冰山，你这次收获如何？
非常大，但我亲自采摘的就有92个草木之灵，比万年柳木心好的就超过6个。啊！看来这开采的30%的份额里，你至少能占得20%。不过，最珍贵的还是那长藤。我估计，这长藤只是某个草木之灵的一部分。我已经把战斗场景发给馆主了，这件事，馆主应该会亲自出马。能对付那长藤的，恐怕也只有馆主了。他们来了。老师，超越战神的老师，风采果然更甚。又有战机过来，是谁？见过第一元老，见过第一元老。我看到了你们的战机，猜到你们也是来这儿，所以不急着抢在你们之前。我给你们一次机会进攻雾岛，能得到什么是什么。如果失败，就赶紧离开。谢第一元老。这就是战神宫第一元老。简直宛若神明，他代表着人类的极限和巅峰，连超越战神在他面前都失去了光彩。啊！打起来了！才5分钟，怎么就没声了？第一元老，二长老，你雾岛任务结束，立刻离开。啊！连4大超越战神都抵不过那长藤，那究竟是什么东西？这么强，果然，应该有16根才对。文明遗迹中的记载完全符合，就是魔云藤。地球上竟也有魔云藤，呵呵呵，这罗峰倒是福星，这次收获巨大，就给他点好东西吧。罗峰，
想馆主很快会召见你，到时我会再来。没想到那么快我就要毕业了，这几天简直跟做梦一样。悟道一战，李耀估计会龟缩一阵子，但还是要警惕他们出阴招。至于我分配到的奖励真有那么多的话，那阿华和张克大哥的生命之水就有着落了。现在我就安心等馆主的召见。耀，这次失败，你也没必要这么自暴自弃啊！耀，耀，没希望了。什么没希望？耀，你和我闯荡到现在，我从没见过你这样。那罗峰已经达到高等战神巅峰精神念师，我已经不是他的对手了。什么？高等战神巅峰精神念师？哼，那又怎样？与我波莱纳斯家族交好的超越战士又不是没有，我会不惜一切代价。不一样的，你知道草木之灵对武者意味着什么？这次罗峰一定能分到不少，再加上极限武馆对他的支持，这地球上没几个人敢帮我们对付他了。既然指望不上别人，要，那你就突破，成为超越战神的存在吧。哎，本以为要在这待上2、3年，看样子很快就要离开了。馆主这么快就召见我？馆主刚从雾岛回来，就立即召集我们，应该是这次雾岛收获的分配安排。这就是极限武馆总部。请进。罗峰，这次你的收获可是不小啊！我的分配额度可能都比不上你。运气，刚好发现了雾岛而已。嘿，运气也是实力的一部分。罗峰，进来吧。去吧。坐。这次你发现雾岛并禀报，可以获得所有草木之灵10%的份额。在开采的时候，你也立下功劳，可分得5%的分配额度，一共15%的额度。15%？这12个草木之灵加起来正是全部95个草木之灵的15%的价值，现在是你的了。这些草木之灵真神奇，馆主是怎么对每一种草木之灵的药效用法了如指掌的？馆主，这千年黑乌跟柳木心真的生长1000年吗？所谓的千年万年，只是夸张之词，让人知道这草木之灵效果惊人而已。
草木之灵对于综合实力达到高等战神巅峰的你而言，效果并不大，所以我给你机会用它们兑换宝物。系统启动，即将为您展示液弹玄冰刀 SS 级作战武器，配合使用者元能，可大范围释放冰冻技能。电磁腰鞭 SS 级作战武器，拥有能量鞭与短杖两种攻击形态。斩翼磁浮刀 SS 级作战武器，拼接成盾，亦可为飞行器，属超强功能性利器。此外，还将为您展示黑神套装、盾天梭、秘籍、凤凰降机、绝招电光火石。这里一共有62种宝物可容你兑换。没有生命之水，生命之水没有资格进入兑换表。没有资格？他不是要用王级怪兽的精魂才……那不过是亚美利加政府哄抬物价的说辞罢了。生命之水是他们通过一套古文明遗迹医疗装置制造出的一种药水，是可再生资源。那馆主，这柏露草不管受任何伤，嚼碎服用即可康复，是否能代替生命之水的效果？你想治疗你弟弟的腿？我提醒你一句，柏露草的价值是生命之水的10倍，用来治疗你弟弟的腿实在是有点大材小用。谢谢馆主的好意，但对我来说，没有什么比家人更重要。只要阿华能站起来，无论花费多少钱，都是值得的。你有这个想法很好，不过再过1、2个月，亚美利加政府就有生命之水拍卖活动，届时你参加购买就是了。1、2个月，我还是等不及。这是？星辰是按我的标准定的计价单位，可以让你直观看到这些草木之灵的价值。星辰对韩夏币的汇率换算是1比1000亿，你这次的奖励额度换算成星辰单位是36.5星辰。也就是36500亿韩夏币，36500亿，生命之水都能批发了。你为家人着想的出发点很好，但不要热血上头，用我给你的奖励购买宝物提升自己，才能更好的保护家人。馆主说的有道理，只有我的实力足够强，李耀这样的阴险小人才会不敢伤害我的家人。馆主，我想兑换黑神套装。黑神套装很特殊，只有进入古文明遗迹并成功离开，才能获得一套黑神套装，而每一个人都只有1次进去的机会，所以就是我也没办法多获得一套黑神套装，这造成全世界黑神套装稀少无比。罗峰，我极限武馆有规矩，直接获得黑神套装奖励的，时间一到，必须去古文明遗迹再获得一套黑神套装，且必须卖给极限武馆。明白。我给你2个选择：一，花费5星辰买下黑神套装，你将来必须进入古文明遗迹获得一套黑神套装，再卖给我极限武馆；2，现在免费获得黑神套装，将来进入古文明遗迹再获得一套黑神套装，免费赠与极限武馆。我选第2个。真滑头。罗峰，你是个人才，我极限武馆对人才一直不吝啬奖励。不过，
这次你得到的好处很大，所以我没有多给你奖励，给你黑神套装的第二选择，算是个小好处。谢谢馆主。馆主，这么多宝物眼花缭乱，希望馆主能指点一下。也好，秘籍一类中，大多是超越战神才能修习的绝招，你现在买来也没用。我劝你先购买一套精神念师基础，价值3星辰。好，我买。至于灵药，你现在也没必要买。你的身体接连服用龙血、千年柳木心，体内潜伏着大量药效。你只需炼化药效，实力就会快速上升。至于其他宝物，只有一件非常适合你。哪一件？你自己选，看它是否与你有缘。只有一件，一定很昂贵。洪荒级智能战机我买不起。凤凰翔机和电光火石是超越战神才能修习的秘籍，对我也没用。就是它了，馆主，我买遁天梭。还真让你选中了，看来你和这遁天梭的确有缘。遁天梭的真正价值远不止30星辰，等到你成为超越战神，它的厉害才会完全展现。好好用它，希望在你手里能绽放它的光芒。是。你现在还有3.5星辰可以兑换，说吧，选哪一个？我现在防御有黑神套装，兵器有遁天梭，精神念师修炼有精神念师基础，也不差什么。只要是武者，谁不想有一架拉风的飞行战机呢？我就买它，王级智能战机。好，剩下的1.5星辰，你要买什么？不用了，那个千年黑乌根正好1.5星辰，我想保留它。我家人都是普通人，应该可以合吧？普通人也可服用，回头会给你详细的使用说明。老华，现阶段千年黑乌根对你和爸妈更有用。再等1-2个月，我一定给你买到生命之水。罗峰，你现在综合实力已经达到战神巅峰，没必要留在精英训练营。我给你2个选择：一，留在红宁基地室，进入特别行动组，将来可申请当训练营老师；二，外派去其他基地室，担任监察使。我希望能回江南基地室，担任监察使一职。罗峰，你现在综合实力已经达到战神巅峰，没必要留在精英训练营。我给你2个选择：一，留在红宁基地室，进入特别行动组，将来可申请当训练营老师；二，外派去其他基地室，担任监察使。我希望能回江南基地室，担任监察使一职。监察使是一个基地室的极限武馆所有成员中的最高职位。你要成为监察使，还需满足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获得高等战神称号。是。罗峰先生，我们又见面了。你是？你好，我是极限武馆内部联络员。是你，先生。是的，我是极限武馆总部的 AI 仿生人。您购买的智能战机已经备好，请随我来。
的智能战机。罗峰先生，因为您没有使用过这架战机，所以一开始会有一个系统认定过程。认证完成。您好，主人，我是本战机智能系统，很高兴为您服务。我现在给你命名，就叫1号。是，主人。这是极限武馆留给主人的箱子。黑神套装和盾天梭就在这里了。精神念是基础的秘籍，还要到虚拟空间才能学习，真是谨慎。出发，去精英训练营。如果不看说明书，真没办法想象，这就是黑神套装。黑神套装形体各异，或以手套出现，或是衣帽、裤子，乃至于戒指都有可能。使用方法倒很简单，只要穿在人身上，就会自动渗透皮肤，吸收鲜血。吸收部分鲜血后，黑神套装就会变得跟人身体非常的契合，宛如皮肤一样，切莫心随意动。